那我们念说南无大萨三声来礼敬佛陀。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姆达萨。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姆达萨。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姆达萨。上个星期我们已经讨论了八趣论的第一个部分，今天我们将会继续讨论居身主的，但是是以实际操作的方式来讨论。针对上一堂课，我这边要做一些更正。我们在居身主呢讨论了因缘黑度，我们都讨论过了这六个因，贪嗔痴因、无贪无嗔无痴因，这个大家应该没什么问题。那它的果呢是七十一种心，是有因的心，还有它相应的心所。此外还有业生色和心生色，这就是因缘底下的因果关系。那七十一种心，这个有因心里边呢，有包含了八种贪根心，里面的因是贪根痴两种，嗔根心两种，痴根心，还有十二种无知不相应的三心。那这个比较低等的心，比较高等的心就是十二种知相应的。这个欲界三心、27种广大心，还有8种出世间心。那这一些71种心呢，是由贪嗔痴或是无贪无嗔无痴因所支援的，通过因缘的关系来支援他们。这是要更正的地方。今天我们就要开始来谈详细的，就是从此生开始结生的时候谈起。那之前我们有讨论过一个故事，关于一个女生，她用茉莉花装饰的饭供养给佛陀。供养给佛陀的时候，她发愿要投身为一名女生。那我们也将会用同样的这个故事作为例子来讨论。这位女尸呢，在她临死的时候，他这个供养佛陀茉莉花装饰的饭的这个业成熟了。那具体他在濒临死亡的时候是什么所缘出现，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大概可以猜得出他业成熟的时候会是什么样子的。临终的时候呢，他出现的可能是业，也可能是业相或者是趣相。那如果是在临终的时候业成熟，业出现呈现的话呢，也许在这位女尸的心田里边出现的可能就是正在准备要供养的食物，或者是食物的香味、食物的颜色，这一些业重新出现，然后它呈现的就是一门心路。首先大家看到的这个 M 就是一门转香，门诺多拉瓦杰纳。接下来就是塑形，这一次讲完了塑形，总共有5个塑形。在临死的时候呢，这个心路呈现的就是所谓的业。5个塑形结束过后呢，也许会产生2个达达拉曼呢，就是彼所缘，紧接下来就是朱地死心。那大家看到的这5个塑形，5个 J，它将会产生业，导致下一生的巴蒂三地劫生。劫生就是此生他投身成为苏曼纳德维这位女尸啊。他投身为女生苏曼纳德维，成为苏曼纳德维女生的这个业，是由于过去生他供养了佛陀一碗生装饰了茉莉花的饭。根据苏曼纳德维的故事呢，他作为那一生的时候，此生的时候，他是三因生的，
为什么呢？因为根据他的典故，他是在那一生就体证了出果，所以呢，他投身的时候，结身的时候必然是三阴身的。我们来看这个巴，这个巴蒂三地结身心，结身心呢本身就是一个心识刹那，他升起的时候也会跟相应的心所一起升起。他这一个结身心呢，包括心，还有相应的心所。比如说七个变一切心所，六个杂心所，比如说寻思等等，然后十九个变一切三心心所，通一切心美心所，还有慧根慧心所。大家看到的这一些都是所谓的明法，就是他在此生第一个刹那结身的时候的明法。也就是此生他遇到佛陀，重新遇到佛陀的时候，他的结身心，那是以这些，是具备这些明法的。我们看到这边是所谓的明法，那明法呢，也有一种组合，就是以运的方式组合。我们所知道的受，受运，其实是受心所，是其中一个心所，还有想，其中一个心所。那识呢，就是本身的心识，然后行呢，就是除了收跟想之外的其他心所。这些呢，哎，对不起，那在大家看到的这个收、想、行还有识呢，这四个是明运，然后识跟明运都会相互的支援对方，彼此支援。老师打个比方，比如说一个人。如果说四个人去同样扛起一个很重的箱子的时候，相对之下会比较容易，相比两个人扛起。那同样的，这四个运受想行识在结身的时候互相援助对方，在成就这个结身的这个过程。当这些每个运他在结身时候同时升起的时候，他们就可以互相援助对方了。就像这边下看到大家看到的居身缘，大家看到居身就是大家一起升起，沙哈就是一头加大升起，一起升起，一起出现，一起存在。另外第二是意志缘，尼沙亚就是这四个名运呢互相依止对方，一个运依止三个运，或者两个运依止两个运，三个运依止一个运，彼此如以此类推的相依，这个是依止缘的关系。第三种关系是有缘的关系，就是这四个运呢彼此存在，在大家同时存在的时候，大家都可以互相依靠，互相支援。不是因为大家还存在，这个是有缘。第四项是不离七缘，那四种运当它还存在，也就是还没有离去了，也就是大家每一个运还没有离去之前呢，大家都可以互相支援对方。那在每一个心识刹那呢，这四个运受想行识运呢都会同样的具备这个缘，所以因为他们是同生的居生的沙加达，也就是居生主了，有这四种缘居生主了。刚才我们谈过宿行，由于宿行过后产生的业导致结身的心识升起。了解这个过后，我们再来看他们彼此之间还有其他三种缘相互缘，也就是每个运之间呢有这种相互支援的关系。下来就是果报缘，该谈这个因为业产生结身心，所以这个结身心本身就是果报心，那它就具备了果报缘。接下来还有 Sambayutta 相应缘，相应缘这十个运呢彼此之间也以相应缘的关系互相支援。我们也有听过不相应缘，相应缘是明法对明法，
不相应缘是明法对色法和色法对明法。那为什么是相应缘呢？相应缘必须具备同生同灭同一处同所缘，才是相应缘所必备的条件。现在我们了解了这四个运受想行识运呢之间的关系，具备了居身缘、意志缘、有缘、不离去缘，还有另外三个相互缘、果报缘、相应缘，具备这七个缘作为他们互相支援的关系。这些也是基础，也就是明法支援明法、明法跟明法之间的关系的这些缘的关系。此外呢，针对这位苏曼纳迭利，我们也要知道他还有这一些无贪、无嗔、无痴的心所。为什么我们知道他是无嗔、无贪、无嗔、无痴呢？因为他是以供养佛陀的业而投身结身的，所以呢必然是三心，所以就具备无贪、无嗔、无痴三因。那这无贪、无嗔、无痴的心所呢，是属于行运。那这个行运，它会像刚才讲的支援受想识运相互支援，而不只是受想识运，还有行运里面的其他心所，也由这个无贪、无嗔、无痴来支援它。那它支援的方式，就是以因缘的方式支援他们。那在三个讲课里面，我们都谈到这些无贪、无嗔、无痴呢，是属于因缘的因，所以呢，在这个结身心里边，它还具备了一个缘，就是因缘的关系了。所以呢，在这个这一刹那结身的时候，有居身缘、依止缘、有缘、不离去缘，所以这个其实这个就是居身主的大居身，还有相互缘、果报缘、相应缘。这个是居身主的中居身，然后从因缘开始呢，我们将会继续谈所剩下的小居身。接下来我们看这四个运受想行识，识运呢也是心。那心是一个明法，还有在行运里面三个心所：欲心所、精进心所、慧心所，也就是我们知道的。这个是个真三心的心的心所成分，欲、精进、心和慧，他们是我用一个翻译字眼叫欲群、欲情、心观。这个识运也是心在真三缘底下，这个心呢，也就是当我们的心很强大、很卓越的时候，我们可以完成很多任务。所以这个是心真善。另一个心所是嗔的欲，或者是意愿、意欲。如果我们有很强大的意欲、很卓越的意欲，我们可以完成很多任务，可以成就很多事情。精进，那我用勤这个字眼，也就是当我们很努力的时候，精进力很强的时候，我们可以成功，可以处理很多事情。接下来就是 Vimansa 翻译成观，那其实它就是智慧心所。因为有这个智慧的缘故，我们可以抉择很多事情，可以处理很多事情，把事情处理好。那这四种呢，欲、精进、慧和识，或者是我翻译成欲、勤、心、观，它们是属于真善心、真善的素质。巴利叫 adibadi， 就是中文翻译成真善，其实就是一种卓越的素质。所以我们在这边就看到还有 adibadi 真善缘了。也就是如果这四种素质其中一种变得很凸显的话，很特殊的话，我们就可以完成很多任务。下来我们继续再看，在行运里边呢，还有思心所。那佛陀说 Jedanaham Vigave Kamman Vadami， 诸比库，思即是业，我宣称思即是业，
这是这句巴利的意思，也就是当我们有思的时候，我们将会累积很多很多的业。因此，这个思心所呢，它将会影响其他的名运、受想行识。它影响的方式就是通过业缘的方式。我们接下来看，在这四个名运在结生的时候呢，在这些名运里边，还有再来谈心识，还有在行运里边，还有出跟思这两个心所。心识加出跟思，其实就是我们讲的名识，就是十缘里面的名识。首先，处由于出故，由于不同的处，我们出不同的所缘，我们就有不同的受。所以呢，处是受生起的食物，滋养这个受生起。另外就是思心所，刚才我们谈思即是业，因为有思过后就有业，就会有下一期生命，新生命。所以呢，新生命会升起，就是因为有这个思这种食物滋养它。接下来就是这个识，心识，由于心识的缘故，所有其他的相应明法才会升起，心所才会升起。没有识，心所就不会升起了。所以呢，识也是其他心所相应心所的这个食物，让它升起，滋养它升起。那处、思和识这三个明法呢，将会成为这个支援其他的这些明法的这个助缘，所以他们是因，其他的明法是属于果，他们支援的方式就是通过识缘。我们下来再看这个心，心识本身也叫做一根。那在行运里边呢，也有其他的根，命根，这边讲的命根 Jivita 是指明命根，还有我们所熟知的五根，就是信、经、念、定、慧五根。命根、明命根、心经、念、定、慧五根和这个意识就是一根，他们是以根源的方式支援其他的明法。那此外还有一个就是受，这个受呢也是其中一种根，受根也是通过根源支援其他明法。这一些所谓的根，它将会在因缘，在这个根源底下，它是因，其他心所、其他明法是缘，它的果。这就是因根源了。接下来我们再看寻思喜一精心，这一些都是属于行运的心所。当看到这一些名称的时候，大家应该可以联想到它大概是什么缘呢、我们要谈的是什么缘呢、因为大家对禅知都很熟悉。此外还有这个受，也是我们都知道初禅、二禅、三禅都会有乐受。那舍受呢，将会出现在四禅。当然这种分类法是属于经教法，如果是论教法，阿毗达摩的分法呢，一二三四禅都会有乐受，第五禅也就是经教法的四禅才是舍受。无论乐受或是月受或是和舍受，都是这个禅知之一。当这一些禅知是作为因，其他明法是果的时候，他们之间的这种因缘互动关系呢，就是禅缘、禅那缘了。我们再来看，在这些明运里面、明法里面呢，行运还有八声道的这一些心所或者殊知。八声道大家应该都了解。那在行运里边的这八支声道呢，内容是增见、
其实是智慧心所，然后真思维其实是寻心所，然后八圣道里的真语、真业、真命是三个离心所。那要知道这三个离心所呢，在结生心里面是不会升起的，但是为了普遍给大家了解，它是八圣道的内容，但是它不会在结生心升起。然后就是另外就是真精进是属于精进心所，真念念心所，还有真定是一精心心所。那这八圣道的数字，也就是相应的心所，如果说在解身心的话，就要减去三个离心所，真语、真业、真明，其他五个呢，将会支援其他身下的明法。然后 这八字圣道的数字是因，其他明法是果，他们互动的这个缘是属于道缘。所以刚才我们谈到的苏曼纳迪维那位女士，在过去生供养了佛陀，装饰了茉莉花的幡，过后因为这样的业投生此生，她在此生的这个果报心呢，就具备了这一些缘。那这一些缘该讲的这些因缘和果呢，将会发生在结生心，不止结生心，还在油分心。大家看到的 BH 巴哈旺嘎就是油分心，它无数的油生心在它那一生里面都会产生，它的产生过程都是因为这些缘啊。除此之外，该讲的这些是明运。那除了明运之外，还有色运。我们谈的色运有嘎呀身和巴瓦心。这位苏曼纳迪维女士在结生的时候，她是女性，所以她的心根是很明显的。然后还有她的身体，这边身是指身识法具，心根是心根识法具。当我们看到有这个色蕴的时候，我们要去探讨这个明蕴跟色蕴他们的互动关系了。明蕴呢，会支援色蕴的升起，那它支援的这种因果关系呢，也是聚圣缘、依止缘、有缘、不离弃缘，也是跟明蕴支援明蕴一样，明蕴支援色蕴也是具备这四种缘。在结生的时候，明蕴跟色蕴在这四种缘底下，是因为他们是同生的，虽然同生，但是他们不同灭，也就是四种明蕴可以依靠他的这个色蕴来存活，然后色蕴也是依靠明蕴彼此相依而存活。在生的那一刻，那待灭过后呢，就不能支援了。聚生缘、依止缘、有缘也是，就是大家明蕴色蕴存在的时候，大家可以依靠；还有不离去缘，也就是还没有灭之前呢，大家明蕴色蕴都是可以相互支援的。这也代表了明蕴明对色的这一些缘的关系。下来就是果报缘，因为结生心的结识的缘、结生的缘故。所以就会有果报缘，然后明蕴明法对色法也有果报缘的这种关系。另外就是不相应缘。刚才讲的这个果报，是因为之前我们谈的，在他临死的时候呈现的业，都是因为私心所造的业，所以他就会有今生的果报。也因此它就会有果报缘的关系。之前我们谈明法对明法有相应缘的关系，因为明法跟明法是可以同生同灭、同所缘、同依处。但是现在这边谈的明法对色法就不会有相应缘，它是不相应缘，因为它们是可以同生但是不会同灭。
然后明法呢，可以缘起所缘，色法不能缘起所缘，明法有益处，色法没有，所以它不会是相应缘，它只能够是不相应缘 vipayutta。所以谈到这边呢，在结身的时候，当我们谈到明法对色法的这种互动关系，就有刚才讲的六种居生缘、一直缘、有缘、不离去缘，还有果报缘、不相应缘。那其实接下来还有的，我们知道行蕴里面还有无贪、无嗔、无痴。刚才之前我们谈，明法对明法会有这三种因素作为因，通过因缘来支援其他的明法。其实这三种因呢，无贪、无嗔、无痴，同时也支援色法的，也是通过因缘来支援色法。明法支援色法，通过因缘，也就是因为有无贪、无嗔、无痴三因。那除此之外，还有之前我们谈过的这个欲、精进、慧、心所在行因，加上时运，这四个是属于正上缘，在明法对明法是正上缘。那对明法面对色法的时候，它也可以通过这四种心理素质支援色法，让色法帮助色法。然后这四种就是可以做主的，可以让这个素质提升的、卓越的，所以它这个叫做正上缘。也就是明法可以通过增上的力量支援色法。接下来就是行运的思心所，思心所在明法对色法的时候，它也可以影响色法。虽然这边我们谈的是结身心，那结身心本身没有造业，而这个思心所刚才讲是业，通过业缘影响的，影响明法，它也影响色法，但是因为果报性的缘故，它就不是造业，但是它就会加强跟这个思一起升起的其他明法，所以它还是具备了业缘的关系。我们之前还谈过触心所、视心所还有意识这三个，之前我们谈是三种明识、明法的识，它不单只会支援明法，还会支援这个色法。在结身心的时候，通过识缘的方式支援。我们再来看之前讲的根，有明根，还有各种受的根，乐受根和业受根、舍受根，那忧受根，还有心净念定慧根，还有意识，也就是一根。那这一些之前我们谈通过根源明法支援明法，其实也是通过这些根源明法可以支援色法的，它支援的方式也就是通过根源了。虽然这边列举出所有的根，但是呢，在这个明法支援明法、明法支援色法的过程中，任何一个根都可以支援的。下来就是禅知，这寻思喜乐，或者是舍一精心，这些禅知呢，可以支援其他明法，也可以支援相应的色法。它支援的方式就是通过禅缘。下来就是我们谈过的八声道的这些殊知，在明法支援明法的时候，八声道虽然有八种殊知，但是在结身的时候呢，真语、真业、真明是不包括的。那其他剩下的殊知，任何一个殊知都可以，任何一个心所都可以影响其他剩下的明法。比如说真见，这个可以跟它相应的这一些欲界三心，有带智相应的欲界三心，或者是禅那心、出世间的心，能够支援它。那
真思维呢，是寻心所，它可以跟相应的三心或者是不三心，它可以支援三心相应的这些明法和不三心相应的这些明法。所以八声道的数字，任何一个数字只要有一个就可以支援其他的明法或者色法。当然在实际操作的时候，实际修的时候呢，也有一些例外的。这一些资源关系叫做道缘，所以这一些缘，我们所谈的这些缘呢，我们都可以通过观察结身心的这一刻可以学习得到。那大家也许有学习过阿毗达摩和了解帕罗西亚多的这个禅修手册里面的讲解，那么大家也许会发现，除了结身心结身那一刻，除了有身识法居、心根识法居，还有一种色法叫做心色。那它的关系是否有什么差别呢？它是心所依，就是跟明法可以有因果关系，有互为因果的关系。这个是站在居身的角度来谈啊，居身主的角度。当然还有其他的这些因缘关系，这个以后我们可以需要的话可以继续再谈。在结身这一刻呢，明法跟明运跟这个心所依处，那心所依处跟明运是双向的关系的。在结身那一刻，在结身那一刻呢，总共作为人只有三类的色聚：身识法聚、心根识法聚和心识法聚。然后它跟明法一起升起，所以这个明法或是明运跟这三种色法色聚，它的因缘关系就有具备了居身缘，因为它们同时升起，但是呢不同时灭。那下来就是依止缘，在结身那一刻呢，明运需要依止心所依处升起。同时在结身那一刻，心所依处也需要有明运它才可以升起的，所以是互为依止的。另外就是阿体有缘，明运跟心所依处呢，都是在互存在的时候互相支援对方，然后彼此还没有离开之前也支援对互相支援对方，这个也是有缘和不离去缘。那四种明运呢，将会比心所依处乃至其他的这个结身时候的色法早灭去。之前老师讲过，那个结身心是属于果报心，由于过去的业但产生了这个果报结身，所以就有这个果报缘了。明运跟明运之间有果报缘，那四种明运呢，跟心所依处的这个色法也是有果报缘的关系。讲的果报缘就是不相应缘 vipayutta。四种明运跟心所依处或者是其他色法呢，也有不相应缘的关系，因为它们虽然是同生，但是不同灭。那明运可以取所缘，色运不能取所缘。色蕴也没有依处，明蕴需要有依处，所以这个就是 vipayutta 不相应缘的互动关系了。同样的，四种明蕴跟心所依处也是有因缘的关系，因为明蕴里面有无贪、无嗔、无痴的这一些三因，它也会影响心所依处色，通过因缘的关系影响。另外就是阿底巴蒂真上缘，明运也会依真上缘的关系影响心所依处色。业缘也是，思心所行运的思心所也会影响其他明法，也会影响心所依处色。它就是通过业缘的方式影响。还有识缘，我们之前讲过，行运里边有触思。还有识蕴的心，这三种明识是因，它通过识缘影响
心所依出色作为果，还有根源，之前谈过的明根，还有受的根，还有心净念定慧五根，还有衣食，这一个衣根，心衣根，它们是因通过根源影响，或者是资源，其他明法也支援了这个心所依出色，其中一个根就可以支援了其他的明法和心所依出色了。那下来就是这个禅那缘，禅知，任何一个禅知作为因，通过禅那缘可以支援其他明法，也可以支援心所依出色。下来道缘，就像大家已经知道的八支身道，那它这一个八个因素，其中任何一个因素可以成为因而支援其他的明法，乃至这个心所依出色作为果，通过道缘。那刚才讲的这些缘呢，我们之前已经讲过明法支援这个生死法具、心根识法具里面都具备的，还有大部分是明法跟明法之间都具备的。那在这个明运支援心所依处的时候，有一个格外的缘，就是相互缘了。当我们讨论这个生死法具和心根识法具的时候，就没有谈到相互缘。但是呢，明法之间，就是明运之间和明运跟心所依处之间，就有这个相互缘，也就是这种彼此相互的关系。大家学习八趣论的时候，我们有听到这句话，我甘地甘尼那玛鲁班安亚门亚巴杰耶那巴杰尤，这个就是针对结身的时候，明运之间和明运跟心所依处之间的这个因缘关系，这个相互缘的关系，也就是在结身的时候会有结身生的那一刻会有这样的关系，因果关系。由于心所依处有着特别的互动关系，所以它比其他色法、生识法具、心根识法具多了这些缘，在结身的时候。当我们讨论每个心识刹那的因果关系的时候，这边谈的是结身。那如果说是在有分心的话，它会有牵涉更多的缘的关系。尤其是针对色法的时候，它因为有更多的色法，所以就牵涉更多的缘。因为在有分心的时候，一时就会升起心生色。此外也有时节生色，即使在生识法具、心根识法具还有心所依处时，也会开始升起时节生色。这些都会在有分心同时升起，跟有分心同时升起。所以在探讨有分心的缘的时候呢，将会牵涉更多的缘来探讨。但是这一些呢，心生色、识界生色也好，这一些都是属于色法，然后这些色法跟色法之间的缘呢，都是属于萨迦大，就是居身主的，也就是他心智都是在居身的范围里边。那这些色法呢，是居身，可以有居身缘，但是我们就不能谈其他缘啊，因为色法的缘故，不能谈说它是因缘啊、增上缘等等。色法跟色法之间呢，我们不能谈因缘啊、增上缘、业缘、持缘、根缘、禅缘、道缘、相互缘等等，因为是色法缘、色法的缘故。对不起，没有包括相互缘，因为色法跟色法之间呢，老师之前已经讲过，四大种之间可以通过居身缘相互影响对方，也可以通过这个相互缘安亚门亚互相支援，四大种之间滴水和风互相支援。那这一些呢，是我们介绍居身主的这一些因缘的关系，当然还有很多的这一些细节我们没有谈。那其他心识刹那的这些缘的关系呢，就没有详细谈了。众所周知，有很多种心路，然后每一种心路里边也有不同的心识刹那，
然后每一个心识刹那也会有不同的这一些心所明法所组成。那这一些明法的组成，它就牵涉不同的缘。那这样就看这一些每一个心识刹那里面的心所这些明法的这个成分来决定缘的关系。比方如果说那个心识刹那有无贪无嗔无痴心所的话，它就可以扮演因缘的关系。那如果有欲情心观的话，它也可以操作真上缘的关系。欲情心观的心里面，刚才虽然它有能力操作真上缘的关系，但是它要是在三因有因心才可以，就是有因心的这些心识才可以操作心真上的这种原理。那业缘呢？业缘可以存在于明法跟明法、明法跟色法的任何关系。识缘，识缘，明识就是触、思和心呢，可以在任何的这个心识刹那升起这个识缘的关系。根源也是主要具备了相应的这些根源的这些心所，它就可以有根源的关系。禅缘也是禅知，只要那个心识刹那里边有这个禅知的心所，它就可以成就禅那缘，明法跟明法、明法跟色法之间。道缘也是八支圣道的数字，只要具备在那个心识刹那里边，它就可以跟其他支援其他明法或者是这个色法。那这个是如果是三星的话，就是八支圣道的数字。还有如果是邪道的话，就是加上这个邪见，邪见也会影响这个明法，影响色法，通过道缘来影响。因此我们需要理解，虽然今天我们谈的是结身心的这些明法色法的缘的关系，但是呢其他的心识刹那我们也是可以理解，它的缘的出现、缘的发生是依于它所具备的这些明法是什么成分，也就是其他的心识刹那它的因果关系是由它的明法成分不一样而组成不同的缘。今天的课程稍微有点短，但是内容呢老师几乎都重复了三次。那针对居身主的这一个缘的解说呢，如果大家能够理解，那老师就不需要再引用更多的心识刹那来解说了，那下一次就可以直接进入下一个组别的缘，就是所缘缘主。刚才我们举例了 Sumana Devi 这位女士，她的这个投身，我们谈了她结身的时候的这些名色的缘升起的缘的关系，也稍微提了这个有分心识刹那的时候升起的缘的关系。其实当我们实际修禅修的时候，修观的时候，我们修观缘起其实是为了掌握缘起因果关系，掌握这因果关系，缘色受之，不加巴利嘎哈尼亚那，就是掌握因果的关系。它的目的就是为了要消除对过去、现在、未来的疑。戒定慧三学能够体悟佛陀所开示的法，愿大家能够体证最后的自息涅槃。萨度萨度萨度。问题一，有下列问题，在那个幻灯片里面写阿嚏有缘的时候，为什么写长音而不是长音？其实它只是字形的问题。问题二，阿嚏巴嚏巴加就是真上缘，真上缘是不是只是在这个塑形才会扮演他的角色？老师回答，对，真正扮演角色真上缘的话是在塑形。那问题三，请问下
悉达多简略的解说，这个发趣论里面的因果缘的这个分类图表。那第一行呢，因是明法，果是明法，它的缘是居生缘。这个老师之前也讲过，就是明法跟灵法之间，因为同生的缘故，所以可以是居生缘。第二行啊，不是居生缘，是居生主的缘啊。然后第二行，因是前心，前心作为因，后心作为果的话，这种明法的关系呢，它可以是无间缘啊，老师或者是无间主。老师讲无间缘可以是无间主，可以是无间缘等无间缘，还有没有离去缘和无有缘。那第三行呢？如果因是前心路，果是后一个心路的话，它这种因果关系可以是轻依止缘。这个轻依止缘乌班尼塞亚底下老师有做一个注脚，就是。即使是一个心识刹那相隔前的心路和后的心路，或者是前心路后心路之间相隔很多心路乃至很多生的话，都可以是轻依止缘。也就是说，即使在同一个心路，在不同心识刹那之间也是可以有轻依止缘。心路跟心路之间相隔有，也是可以轻依止缘，乃至很多生。彼此之间也是有轻依止缘，轻依止缘呢有很多种。那第四行是会比较复杂一点，就是明法作为因，它的果呢可以有各种。如果是在五蕴界，般若波罗蜜多这个五蕴界里边呢，它在结生的时候，它可以是结生，它的果可以结生心的叶生色，结生的叶生色就是，如果是人的话，就是生死法居。这个心根十法具和心所依处十法具，那它也可以在一生里边的心生色，就升起它的果，升起心生色这个果，然后明法作为因，这一些色法作为果，它可以通过具生缘。那明法跟灵法，相对于明法跟色法呢，它的缘的这些组合稍微有差别。明法跟明法，我们通常都会谈相应缘啊，这个果报缘啊等等。但是明法跟色法呢，那明法跟色法呢，尤其是在结生的这些叶生色里边呢，那还是有这个具生缘的。另外一种明第四行的明法，对这个作为因。对于色法的这个果，色法作为果，可以是依处和四种因所生的色法，四种因生起，那就是叶生色、心生色、识界生色和识生色。这种色法可以作为果，然后在这个关系是通过后生缘的关系。后生缘的意思是作为因的这个心，这个些心，这些明法将会。过后才升起，而作为果的色法呢，之前就升起了，也就是色法作为果先升起，因接下来才生，先有果而后有因，这种关系叫做后生缘。那第五行，因是依处或者是所缘，它的果是明法，这样的组合，它的关系是前生缘。前生缘的意思。就是作为依处和所缘会先升起，而明法呢是过后才升起。由于色法升起过后，它的寿命是比明法长的，所以呢它可以支援后来升起的明法。那第六行，老师在新的表里面有稍微做调整。那是这个十缘，那四大是由这个居生的。然后命根有根源作为它的因，这个是针对在同一个社区里面的色法彼此之间的缘的关系，就是居生和根源。那如果说色法跟色法之间，也就是不同社区的色法之间呢，它就是始缘。第七行就是过去的业作为因，导致这个果报心。
和叶深色升起作为现在的果，它们的关系可以是一刹那叶缘。所谓一刹那，就是不同的时段，就是过去的叶导致现在的果，这个是过去跟现在的这种关系。那第八行是概念法作为因，名法作为果，它所牵扯的缘可以是所缘缘和清一之缘。老师只是把各种缘分类成七类，这个只是简单的这个介绍发趣论。第三个问题是针对一个典故，就是一位长老在临终的时候视为他的戒德，他想到他曾经因为只断植物而犯戒，而因此投身到这个恶道恶趣，所以他问题是可以请问老师解说他的解圣究竟是怎么一回事。那这个长老他下一生投身是作为蛇或是龙，龙或是蛇是裸身，那裸身可以是两个过程，一个是在母胎成裸，然后从裸孵化成这条蛇。那他这个结身呢是跟追悔有关系的，因为追悔而投身的结身呢都是无因结身的，阿黑杜嘎就是无因心，是属于不善果报结身。作为无因结身的话，他所牵扯的心所将不会很多，他是很少在结身的时候是很少心所的，而且确定的他肯定不会有道缘，也没有些刀刺的成分。这样的话分析它的结身也是以明法对明法，明法对色法来分析它的缘，只是它明法的这些缘呢将会比投身作为人少很多。第四个问题就是他问后生缘有没有牵涉所缘作为他的这个设法的果。那在老师回答，那比如说在结身心我们要考量的就是这些设法升起是一因生、二因生、三因生、四因生。是那如果说结身的时候只是叶深色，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不能谈说有这个所缘。第五个问题就是请老师解说这个后生缘怎么支缘这个所缘作为设法的所缘升起。这个老师迟一些会解说。第六个问题请问请老师解说无想有情天的这个投身他的居身主应该是怎么理解。老师回答无想有情天的结身是命根九法聚，所以里面将会有四搭，所以就有四搭之间的居身缘还有相互缘，他们就没有明法对色法的缘的类别，只有色法跟色法之间的缘的存在。所以呢它会有色法跟色法之间的居身缘、相互缘、有缘、不离去缘。第七个问题是这个触、思和识这三种蕴作为识缘，是不是也是可以是清一指缘。老师回答我们不能说这个是三个蕴是，但是它是可以成为清一指缘。接下来的问题是这个后生缘，对，也是后生缘的问题，就是明法作为因怎么支缘后生的这个所缘的设法的所缘作为所缘的设法。那我们都知道老师回答我们有知道有这个所缘前生缘，但是没有所谓的所缘后生缘，所以呢这个后生缘是没有存在于这个所缘的。那第八个问题是如果说有一个人他发愿
不要再有解生，这样的话应该怎么解释呢？老师回答，发这样的愿也是很好啊，通常我们发愿就是希望能够提证涅槃嘛，也就是不再解生，就是我们时常念的一达咩本娘利巴那萨巴杰和度。谢耳朵您引导大家分享功德回向。Yadavadaja amehi sambadam bunya sambadam sabbe deva numodantu sabba sambadhi siriya idame nyadinam hodu sukhita hondu nyadeyo idame nyadinam hodu sukhita hondu nyadeyo idame nyadinam hodu sukhita hondu nyadeyo idame bunyam asavakaya waham hodu Idame bunyam nibbanasa bhajayo hodu mama bunya bhagam savasadhanam bhajemi de sabbe me samam bunya bhagam labandu sadhu sadhu sadhu